李素莲怀胎临盆那夜，满屋金光缭绕，一声嘹亮的凤鸣划破夜空。接生婆战战兢兢地捧出一个异于常人的女婴，脸上覆盖着细密的金色绒羽，双眼瞳孔泛着赤金之色，手指细长如鸟爪，背上还有一对小巧的翅膀雏形。旁人皆惊，说这是妖孽降世。可李素莲始终视若珍宝，把这特殊的孩儿当作寻常闺女，悉心抚养，给她取名李七吾。李七吾生来聪慧过人，心智远胜寻常孩童。李素莲教的学时，他总能过目不忘，一学就通。他渐渐长大，虽然保持着人形，但那身羽毛始终褪不去，眼睛的颜色也与常人不同，走起路来轻盈的像在跳跃。李素莲给他缝了一件宽大的斗篷，出门时从头盖到脚，只露出一双眼睛。看着别家孩童背着布挎包奔赴柳河村学堂，李七吾也紧紧拉着李素莲的衣角，满眼期盼地想要上学读书。李素莲满心纠结，既怕女儿在学堂遭人欺凌，又不愿耽误她的前程。思虑再三，终究狠下心将她送进了学堂。李七吾的出现让柳河村学堂里满是新奇，同学们起初只觉得新鲜好玩，可当他流畅熟练地诵读识字本，展现出过人学识时，所有人都收起了轻慢之心。没过多久，学校组织野外采摘山枣，李素莲放心不下，生怕女儿在外遭遇危险，说什么也不愿让她前往。邻居王婶见状，连忙上前劝说，还主动让自家儿子一路照看。李素莲这才勉强答应。队伍走进青龙山，李七吾渐渐被落在队伍后方，确认四周无人后，他轻轻褪去身上的遮蔽斗篷，露出真容。那张被羽毛覆盖的脸，那对金色的瞳孔在阳光下熠熠生辉，背上那对小巧的翅膀微微展开，散发着柔和的火光。他动作轻盈地摘了大半篮山枣，随后又迅速穿好斗篷。这一幕恰好被躲在树后的邻家男孩刘长松尽收眼底。刘长松选择守口如瓶，默默将这个秘密藏在心底。回到柳河村后，乡亲们看着李七吾大半篮的山枣，都笃定是刘长松出手相助。刘长松却一脸坚定地告知众人，这全是李七吾独自采摘的成果。岁月流转，当年的孩童都已到了谈婚论嫁的年纪，刘长松日日前往李七吾家中，每次都会带上一把鲜红饱满的山枣，只因他深知这是李七吾最爱的果实。朝夕相处间，两人情愫渐生，心意相通。当刘长松郑重告知刘大山、秦桂芳自己执意要娶李七吾时，刘大山、秦桂芳勃然大怒，觉得此举会让全家沦为方圆百里笑柄，受尽旁人非议。可刘长松心意已决，甚至以绝食抗争，不肯退让半分。刘长松把自己关在西厢房里，整整2天没吃一口饭。秦桂芳端着饭碗在门口站了又走，走了又来，嘴里的骂声从没断过。你就是饿死，我也不会答应你娶那个怪胎。你让咱们老刘家的脸往哪搁？屋子里没有回音，刘大山蹲在院子里抽旱烟，眉头拧成了一个疙瘩。他看着那扇紧闭的门，想起儿子小时候发高烧差点没命，是李素莲连夜背着孩子跑了10里路去找的郎中。孩他娘，要不就算了。算什么算？你要是敢松这个口，我就回娘家。第3天，刘长松已经虚弱的说不出话了。秦桂芳终于慌了神，端着米汤冲进屋里，看见儿子脸色蜡黄的躺在床上，眼泪一下子涌了出来。你这是要剜娘的心啊！娘，我这辈子非妻无不娶。秦桂芳咬着嘴唇，浑身发抖。她知道儿子的脾气认准的是10头牛都拉不回来。这时刘大山走进屋，把烟袋锅子在桌腿上狠狠磕了磕，长长叹了口气，像是下定了最后的决心。算了，要娶你就娶吧。刘长松一听，眼里瞬间有了光，挣扎着就要起身。可秦桂芳心里还憋着一股气，她一把按住儿子，话里带着不甘，也藏着算计。可以娶她，但有条件。第一，3年之内必须给我抱上大胖孙子。第二，李七吾嫁到咱家就得守刘家规矩，村里人情往来，家里活计一样都不能少。第三，他顿了顿，眼神里闪过一丝狠色。他要是敢在村里惹出半点乱子，
败坏咱家名声，别怪我不客气。这些条件必须白纸黑字写下来。娘，七无他不是那种人。行了，你娘已经让步了，你别得寸进尺。刘长松攥紧了拳头，为了能娶到李七无，最终还是咬牙点了头。可他万万没想到，秦桂芳嘴上答应，心里却依旧不服气。当天他就跑到村里，到处说李七无来历不干净，说自己儿子是被狐狸精迷了心窍。那些流言蜚语像毒蛇一样，在柳河村的每一个角落悄悄蔓延。没过几天，闲话就传遍了全村。李素莲提着菜篮子走在村道上，远远看见几个婆子围在一起嚼舌根，一看见他就住了嘴，眼神躲闪散开。他经历无数次，每次心里还是又酸又疼。同行的王婶轻拍李素莲的手，安慰道：素莲，你别往心里去，那些人嘴贱，别跟他们一般见识。我知道，我都知道，可听着还是难受。李素莲强忍委屈，慢慢走回了家。一进门，看见李七无正坐窗前看书，阳光照在他身上，泛着淡淡柔光。李素莲看着这么好的女儿，眼泪差点落下。娘，外头又有人说闲话了，是吗？没事，娘没事，你别管他们，好好看你的书。我不在乎别人怎么说，只要长松哥真心待我就够了。话音刚落，院门外传来踏实脚步声，院门轻推，刘长松提着2只大红公鸡进来。我来啦，我爹我娘答应了，下个月结婚。婚期定在了初8，没有唢呐，没有花轿，没放一挂鞭炮。刘长松穿着半新青布衣裳，牵着毛驴。李七无盖红布，被李素莲搀着出门。李素莲眼眶湿润，嘴唇哆嗦了半天。闺女到了婆家，好好过日子。毛驴脖子挂铜铃铛，叮叮当当。村里人听见动静，纷纷探头出来，三三两两聚到路边，交头接耳指点。还真嫁进来了，这刘家有的热闹看了。就是娶个那样的媳妇，不知图啥。新房在东厢房，窗上贴满红彤彤喜字，看着格外暖心。李七无环顾四周，心里涌起暖意。七无，委屈你了，以后我会让你过上好日子的。只要跟着你，什么日子都是好日子。可这新婚甜蜜还没焐热就散了。第二天天没亮，鸡没叫，头遍秦桂芳就喊开：新媳妇该起来做饭了，嫁到刘家可不能睡懒觉。李七无摸了摸脸上的荣誉，叹了口气，将斗篷仔细裹好，手忙脚乱的生火做饭。灶堂里的柴火怎么也点不着，他趴在地上吹了又吹，烟呛的眼泪直流，脸上抹得一道黑一道灰。他在李家时虽然帮母亲干活，李素莲心疼女儿，从不让她干重活。如今面对这口大铁锅，他显得有些笨拙。整天裹着个破斗篷，你看看这粥糊了，这咸菜切的是什么东西？喂猪呢？李七无咬着嘴唇，一声不吭。刘长松从屋里出来，看见妻子眼眶湿润，站在灶台前，衣裳上沾着柴灰，手指上还烫了个泡。娘，七无才刚来，慢慢学就是了，谁也不是生下来就会做饭的。这就护上了。我当年嫁给你爹的时候，什么活不会干，天不亮就起来烧火，一家7、8口的饭全包圆了。你奶奶还嫌我手脚慢呢。秦桂芳越说越来气，把锅铲往灶台上一摔，转身进屋去了。刘长松想去拉李七无的手，被他轻轻躲开。他知道越让长松护着，婆婆越是看不惯他。没一会儿，刘大山又出了难题，他让李七无中午去地里送饭，故意指了一条远路。李七无顶着日头走了1个时辰，脚上磨出了血泡。送个饭都这么慢，家里的地还等着你去锄呢。李七无站在田埂上，喘着粗气，看着地上的农具，心里第一次感到绝望，鼻子一酸，眼泪差点掉下来。可他知道不能退缩，这是他自己选的路，再苦也得走下去。这天，刘铁牛出现在刘家院子里，他30来岁，长得倒是端正，但那双眼睛总让人觉得不舒服，像是在算计什么。婶子，我是铁牛啊，长松的远房堂弟，小时候您还抱过我呢，不记得了？我在外头做了几年生意，这想家了就回来看看。哎呀，铁牛啊，听说你在城里发了财，瞅你这身打扮，了不得了。秦桂芳上下打量着刘铁牛，眼睛都亮了。他一向最看重这些，谁家儿子有出息，谁家挣了钱，他心里清清楚楚的。刘铁牛笑着寒暄了几句，问长松娶了谁家的姑娘。
秦桂芳的脸色就有些不好看，含含糊糊地应付着。刘铁牛笑着寒暄，目光却在院子里搜寻。当李七无端着水盆从屋里走出来时，他的眼睛突然亮了一下，莫名的让人心里发毛。这就是新嫂子吧？果然名不虚传。李七无被那目光看得浑身不自在，水泼在院子后，低下头快步走开了。刘铁牛舔了舔嘴唇，眼底闪过一丝贪婪的光。他早就听说过这个新嫂子的传闻，今天一见，他几乎可以确定这个女人的身上藏着天大的秘密。从那以后，刘铁牛隔三差五就往刘家跑，每次都带些城里的点心，嘴上说是来看望婶子，可那双眼睛总是不自觉地往李七无身上瞟。你看看人家铁牛多有出息，哪像你？秦桂芳瞥了儿子一眼，话里带着刺。这天傍晚，刘铁牛提出要帮刘家修猪圈，秦桂芳又是一通夸，说他心善勤快，会来事儿。刘长松在旁边帮着搬石头，李七无端着一碗水送到院子里来，放在磨盘上，转身就要走。刘铁牛放下手里的石头，拍拍手上的土，装作不经意的样子，凑到李七无跟前，压低声音说了一句莫名其妙的话：嫂子，青龙山上有一味草药，名叫火灵芝，专治体寒之症，你听说过吗？李七无心里一惊，手上的水瓢掉在地上。火灵芝这个名字他只听过一次，是小时候母亲李素莲告诉他的，说这世上只有这种东西能和凤凰血脉产生感应。可这个远房堂弟怎么会知道？他抬起头对上那双似笑非笑的眼睛，只觉得背脊发凉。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不知道没关系，改天我去山上找找看。他笑了一下，转身继续干活去了。李七无站在原地，手心全是冷汗，他有种不祥的预感，这个人来者不善。又过了几天，刘铁牛带来了一样东西，一块暗红色的石头，表面粗糙，没有什么光泽，看着毫不起眼，说是从古玩市场淘来的。嫂子，你猜我在古玩市场淘到了什么好东西？这叫暖玉，听人说冬天揣在怀里能取暖，夏天摸着凉丝丝的，稀罕着呢。李七无看了一眼那块石头，没接话。他对这个堂弟已经多了几分戒备，能躲就躲，能不说话就不说话。刘铁牛倒也不在意，自顾自地把石头放在院子里的石磨上，让太阳晒着。午饭过后，刘铁牛还没走，他拿起那块石头在手里掂了掂，像是想起了什么似的，突然递到李七无面前。嫂子，摸摸这石头是不是发烫？李七无下意识地伸手去碰，指尖刚触及石头表面，那石头竟然猛地亮了一下，像是里面藏着一团火。与此同时，一股灼热感沿着他的指尖直窜心底，烫得他呀了一声，本能地把手缩了回去。石头的亮光持续了短短一瞬就暗了下去，恢复成那副不起眼的模样。可这一瞬间的变化已经被刘铁牛看得真真切切，他的眼睛眯了起来，嘴角微微上扬，心里头翻江倒海一般激动，面上却装作若无其事。果然是凤凰血脉，寻常人碰了这石头根本没反应。他装作若无其事地把石头收起来，脸上的笑容更深了。李七无不知道，这块石头叫赤焰石，只有拥有凤凰血脉的人触碰才会发光发热。刘铁牛心里彻底有了底，当天夜里就悄悄出了村。刘铁牛骑马赶了一夜的路，天亮时分到了清风山。这山上有一座破旧的道观，住着一个古怪的老道，道号玄冥。此人早年在江湖上有些名头，擅长炼丹术和符箓之术，在道上也是一号人物。只是他做的事大多见不得光，这才躲到这荒山野岭里来。你说你找到了凤凰血脉？千真万确，那女人就在柳河村，是个嫁到农户家的媳妇儿。我试过了，赤焰石亮得跟炭火似的。玄冥道人眯起眼睛，捋着胡须，半晌没有说话。凤凰血脉这4个字在他心里翻来覆去的碾过，那可是千年难遇的炼丹圣品，以凤凰精血为引炼制的丹药，服下可延寿100年，甚至有机会窥探长生之道。他找了半辈子，没想到有一天会有人自己送上门来。你想要什么？丹成之后分我一颗延寿丹就够了。道长你也知道，这年头活着比什么都重要。两人对视一眼，各怀鬼胎的笑了。
一个要长生，一个要丹药，这笔买卖一拍即合。玄冥道人跟着刘铁牛来到柳河村，没有露面，只是在村外转了一圈，暗暗记下了刘家的方位。临走时，他弯腰从地上抓了一把土，又扯了一片柳树叶揣进袖子里，脸上露出一个阴恻恻的笑。第二天夜里，诡异的事情就开始了。刘家的鸡突然间狂叫不止，秦桂芳被惊醒，披着衣裳跑出来，看见鸡笼的门关得好好的，可里面的鸡就是不安生。他骂了几句，回屋睡了。天亮的时候，秦桂芳打开鸡笼一看，脸都白了。3只鸡直挺挺地躺在里面，身子已经僵硬了，脖子上有一圈黑色的焦痕。这是怎么回事？好好的鸡怎么死了？紧接着，圈里的猪也发起疯了，在圈里横冲直撞，把木栅栏撞得哐哐响，嘴里还吐着白沫。刘大山拿棍子去赶，那猪居然朝他扑过来，吓得他连滚带爬地翻出了猪圈。第3天，更诡异的事情发生了。秦桂芳放在柜子里的祖传银镯子，明明锁得好好的，却凭空出现在院子里，上面还有黑色的手印。灶台上的碗自己裂开，水缸里的水一夜之间变成了红色。对，这怕是不干净的东西作祟。自从那个女人进门，家里就没消停过，我看就是她招来的祸。秦桂芳的疑心越来越重，每当家里发生怪事，她都能找到证据指向李奇武。比如鸡死了，她说看见李奇武半夜起来过；水红了，她说李奇武碰过水缸的盖子。娘，你讲点道理行不行？七武天天在家干活，怎么可能做这些事？再说了，他害咱们家对他有什么好处？秦桂芳被噎了一下，但脸上的怀疑没减少半分。你别护着他，我就问你，咱们家几十年没出过事，怎么他一来就鸡犬不宁？李奇武有口难辩，他隐约觉得这些事不寻常，但又说不清楚哪里不对。直到那天晚上，他在院子里看见一个黑影一闪而过，才终于明白那个身形、那个轮廓，还有回头时那一瞬间露出的侧脸，是刘铁牛那个身形，那个侧脸，一定是他。他站在院子里，心跳得像擂鼓。他想喊刘长松出来，可张了张嘴又闭上了。他没有证据，就算说了，秦桂芳也不会信，反而会说他往好人身上泼脏水。可秦桂芳的逼迫越来越紧，甚至在村里扬言要去找道士来驱邪。刘长松夹在娘和媳妇中间，心力交瘁。这天深夜，李奇武被一阵异样的气息惊醒，他悄悄起身，推开房门，看见院墙上站着一个黑衣人，手里捏着一张燃烧的符纸。凤凰元神还不现形。话音刚落，那符纸化为一道幽光，直扑李奇武面门。李奇武来不及多想，本能的抬手挡在面前，一道金色的光芒从掌心迸发而出，将那幽光击得粉碎。竟然已经觉醒了部分力量，倒是比我想象的厉害些。李奇武被震得退了好几步，后背撞在门框上，胸口一阵剧烈的疼痛，一口甜腥涌上喉咙，但他强撑着没有倒下，冷冷地盯着那个黑衣人。你到底是谁？为什么要害我们刘家？小凤凰，别急，咱们慢慢玩。说完，他一纵身消失在夜色中。李奇武扶着墙慢慢坐下，浑身冷汗淋漓。他知道这一下虽然暂时逼退了对方，但也暴露了自己的实力。这个人以后只会更加疯狂。第二天，刘铁牛又来了，这一次他没有嬉皮笑脸，而是一脸焦急地找到秦桂芳。婶子，我听说青龙山有一种稀有的七星草，专治风湿骨痛。你的老寒腿不是犯了吗？我去给你采回来。铁牛，你真是有心了，比我自己儿子都强。不过我一个人去怕找不到路，能不能让长松哥和嫂子陪我去一趟？他们从小在青龙山长大，应该熟悉路。刘长松本想拒绝，但看见母亲期盼的眼神，又想到秦桂芳的老寒腿确实不容易，夜里疼得翻来覆去，睡不着，张了张嘴，最终还是点了头。李奇武拉住他的衣袖，他直觉这趟进山不对劲，可又找不到拒绝的理由。长松，我觉得他不太对。别多想了，铁牛虽然古怪了些，但总不至于害咱们。去吧，采了药就回来。可他不知道，后山上玄冥道人已经布下了天罗地网，正等着他们自投罗网。青龙山后山，平日里少有人来，这里树木遮天蔽日，
就算是正午时分，也透不进多少光亮。脚下的路越走越窄，两旁荆棘丛生，时不时传来几声不知名的鸟叫，让人心里发毛。铁牛，你说那七星草长在哪儿？这都快走到老林子里了，再往前走就是荒山了，几十年都没人进去过。快了，快了，就在前面不远处，我上次砍柴亲眼看见的。错不了，再走一炷香的功夫就到了。刘长松没再说什么，但脚步慢了下来，空气中弥漫着一股淡淡的檀香味，夹杂着一种说不清道不明的阴冷气息。越往前走，味道越重。李奇武走在刘长松身后，呼吸越来越急促，他的手不自觉地攥紧了刘长松的衣袖，心跳得厉害。他有一种强烈的直觉，不能再往前走了。长松，我们回去吧，这个地方不对劲。话音未落，四周突然亮起一阵幽绿的光芒，他们脚下的地面浮现出密密麻麻的符文，像蛛网一样向四面八方延伸开去。那些符文散发着诡异的光，把方圆几十步都笼罩在内。既然来了，就别急着走。玄冥道人的身影从树后走出，手中托着一面铜镜，镜面上刻满了扭曲的符文。随着他念动咒语，那铜镜猛然旋转起来，射出无数道幽光，化为一片片锋利的刀刃，铺天盖地的席卷而来。七武，小心！李奇武本能的抬手抵挡，金色的光芒从他体内涌出，将袭来的光刃弹开了一部分，但那法阵的力量远超他的想象。一道光刃擦着他的肩膀飞过，带出一串血珠。不愧是凤凰血脉，果然有几分本事。不过在这七星锁妖阵里，你的力量会被慢慢耗尽，直到精血枯竭，束手就擒。四面八方的攻击如同暴雨倾盆，李奇武咬着牙苦苦支撑。金色的光照越来越稀薄，眼看就要撑不住了。就在李奇武即将力竭之际，玄冥道人终于使出了杀招。他咬破舌尖，一口血喷在铜镜上，那铜镜瞬间暴涨数倍，化作一柄巨大的血色长剑，朝着李奇武的心口直刺而来。不要！没有人看清他是怎么冲过去的。那个平日里憨厚老实的庄稼汉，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像一头护犊的猛兽般扑了出去，用身体挡在了李奇武面前。血色长剑贯穿了刘长松的胸膛，鲜血喷涌而出，嘴角溢出一缕鲜血，眼睛却还紧紧盯着李奇武。七武，快跑！李奇武的大脑一片空白，他扑过去抱住刘长松，浑身止不住的颤抖，温热的血浸透了他的衣裳，可他什么都感觉不到了，只觉得整个世界都在崩塌。一声凄厉的长啸划破山林，震得周围的树木簌簌发抖。李奇武的瞳孔变成了赤金色，他的身体开始发光，先是淡淡的金色，然后越来越亮，越来越灼热，像是一轮初升的太阳。这是真身觉醒？斗篷被火焰吞噬，李奇武的身体化作一只巨大的凤凰，通体燃烧着金色的火焰，每一根羽毛都璀璨如宝石，长长的尾羽在身后拖曳出绚烂的光芒。你杀了长松，你竟然杀了长松！凤凰展翅，方圆100丈之内热浪滚滚，那些符文法阵在惊艳的焚烧下发出滋滋的声响，像纸一样燃烧殆尽。玄冥道人惊恐的后退，他有生以来第一次感到自己惹了不该惹的东西。李奇武腾空而起，山林间狂风大作，金色的火焰化作漫天火雨，朝着玄冥道人倾泻而下。玄冥道人祭出浑身解数铜镜符纸法器，一一抛出，却都在金焰面前化为乌有。不可能，一个刚觉醒的凤凰怎么可能有这么大的力量？你伤我挚爱，我让你100倍偿还。李奇武张嘴喷出一道金色火柱，正正击中玄冥道人的胸口。那老道惨叫一声，被轰飞出数丈远，重重撞在山壁上，喷出一口黑血，身上的道袍已经被烧得千疮百孔。饶命！李奇武落在地上，恢复人形，踉跄着走到刘长松身边，他的身体已经冰冷了，胸口那个血窟窿触目惊心。他颤抖着伸手去探他的鼻息，什么都没有了。长松，长松，你醒醒，求求你醒醒，不要丢下我一个人。就在这时，
山路上传来杂沓的脚步声和惊呼声。被这奇异景象引来的刘大山、秦桂芳和村民们正好目睹了这一幕。浑身是血的李奇无跪在地上，身后是那只尚未消散的巨大凤凰虚影。妖怪，他果然是妖怪！村民们惊恐的喊叫声像潮水一样涌来，但李奇无什么都听不见了。他抱着刘长松冰冷的身体，眼泪一颗颗砸在他苍白的脸上。你不能死，你说过要让我过上好日子的，你说过要陪我一辈子的。他的手紧紧攥着刘长松的衣襟，指甲嵌进掌心，鲜血顺着指缝滴落，那一滴滴血落在他胸口的伤口上，渗了进去。周围的村民都安静了下来，瞪大了眼睛，大气都不敢出。秦桂芳捂住了嘴，眼泪哗哗地流，想上前又不敢上前。刘大山手里的扁担哐当一声掉在地上，他整个人僵在那里，像被定住了一样。长松，我不会让你死的。他深吸一口气，双手按在刘长松的胸口，一团炽烈的金光从他心口涌出，那是他的心头血，是凤凰最本源的命脉之力。金光一点一点地融入刘长松的身体，力量每流失一点，李奇无的面色就苍白一分。他的头发从发梢开始变白，像霜染的一样，一点一点往上蔓延。金光源源不断地涌入刘长松体内，他的脸上渐渐有了血色，胸膛开始微微起伏，那颗已经停止跳动的心脏重新发出了微弱的搏动声。这怎么可能？刘大山的声音在发抖。他活了大半辈子，见过生，见过死，可从没见过死了的人还能活过来，这已经超出了他能理解的范围。村民们也全都看得目瞪口呆。三叔公的烟袋掉在了地上，王婶捂着嘴说不出话来，就连一向刻薄的秦桂芳也张大了嘴，半天合不拢。人死了还能活过来？最后一缕金光送入刘长松体内，李奇无像是被抽空了所有力气，瘫软在地上。他的头发完全变得灰白，皮肤失去了光泽，整个人像是老了20岁。但他的眼睛还是亮的，因为他看见刘长松的眼皮动了。刘长松的嘴唇哆嗦了几下，喉咙里发出一个沙哑到几乎听不见的音节。秦桂芳的腿一软，跪在了地上，眼泪夺眶而出。这个他口中喊了千百遍的妖怪，这个他恨不得赶出家门的扫把星，用自己最宝贵的东西换了他儿子的命。刘大山扶着瘫软的秦桂芳，慢慢走到李奇无面前。这个一辈子要强的庄稼汉子，腰杆从来没弯过，可现在他的腿在打颤，嘴唇哆嗦了半天，眼泪顺着满是褶子的脸淌下来，一滴一滴砸在泥土里。闺女，爹，对不住你。他想起这些日子以来，自己和老伴对这个儿媳的百般刁难，让他干最重的活，吃最差的饭，在村里散他的闲话，甚至怀疑他是要挟祸害。可就是这样一个人，在他儿子命悬一线的时候，毫不犹豫地用自己的命去换。一个大男人蹲在地上哭得像个孩子，肩膀一耸一耸的，怎么也说不下去了。秦桂芳从他手臂里挣出来，连滚带爬地扑到李奇无跟前，双手抓住他的胳膊，那手抖得跟筛糠似的。我不是人啊，我天天骂你嫌你，可你却用命救了我儿子。李奇无虚弱地看着他们，想说话却只发出几声咳嗽。刘长松艰难地睁开眼睛，挣扎着想坐起来。秦桂芳见状，连忙扑过去扶他，把他揽在怀里。刘长松靠在母亲肩头，喘了好几口气，才攒够力气开口：“娘，你现在还觉得他是妖怪吗？”“不是妖怪，他是咱们家的恩人，是菩萨。”秦桂芳扑通一声跪在李奇无面前，老泪纵横：“奇无，娘对不起你，娘不是人，娘猪狗不如。你救了长松的命，你就是娘亲闺女。从今往后，娘要是再说你一句不是，天打雷劈。”他的声音又尖又哑，哭得上气不接下气，鼻涕眼泪呼了一脸，他也顾不上擦，就那么跪在地上。刘大山也蹲下来，粗糙的大手握住李奇无的手，那手上全是老茧和裂口。他看着这双手，想起这双手原本是用来绣花读书过好日子的，自己却让他去锄地劈柴挑水。闺女，
爹给你赔不是了，以后家里的活爹干，你歇着。李奇武的眼泪终于落了下来，他等这一天等了太久，从嫁进刘家的第一天就在等。虽然这一天来得太艰难，代价太大，但终于还是来了。李奇武慢慢伸出手，颤抖着握住了秦桂芳的手，又握住了刘大山的手。他的手冰凉，没有什么力气，却握得很紧。爹娘，我不怪你们，你们是长松的爹娘，就是我的爹娘，一家人不说两家话。秦桂芳再也忍不住了，扑过去抱住李奇武。他伸出手，轻轻摸了摸李奇武脸上的羽毛，眼泪流得更凶了。孩子，你受了多少苦啊？三叔公拄着拐杖走上前，看着躺在地上的玄冥道人，又看了看这对苦命的夫妻，长长叹了口气。今天的事，谁都不许往外说半个字。村民们面面相觑，有人想张嘴说什么，但看着三叔公那不容置疑的脸色，又把话咽了回去，默默点了头。在柳河村，三叔公的话就是规矩，他说不能说的，谁说了就是跟全村人过不去。王婶第一个站出来，拍着胸脯保证：三叔公放心，谁要是说出去，我撕烂他的嘴。有了王婶带头，其他村民也纷纷附和：对对对，烂在肚子里，谁也别说。咱们庄稼人平平安安最重要，这事儿就当没看见。三叔公深深看了李奇武一眼，他这辈子见过不少事，但今天的事确实超出了他的认知。他看不懂什么凤凰，什么法术，他只知道这个丫头是个好孩子，是真心实意对长松好。至于他是什么身份，又有什么关系呢？这年头，人心比妖怪可怕多了。有些人披着人皮，干的事连畜生都不如。他的目光投向缩在人群后面的刘铁牛。铁牛，你说是不是？刘铁牛的脸色刷地白了，嘴角扯出一个比哭还难看的笑，想说什么又说不出来。而三叔公只是冷冷地看了他一眼，就把目光收了回去。至于李素莲，这边闹得天翻地覆的时候，他正一个人在家纳鞋底，什么风声都没听到。王婶本想托人去报个信，被三叔公拦下了。先别告诉他娘，七武现在这样子，老人家知道了只会日夜揪心。等咱们把事情处理妥当，再慢慢说也不迟。三叔公看了眼偏西的日头，当即做出安排。来人，先把这老道看好，别让他跑了。几个年轻小伙立刻上前，将刚刚苏醒还瘫软在地的玄冥道人牢牢捆住。玄冥面色惨白，浑身发抖，连抬手的力气都没有。刘大山与王婶连忙上前，想要搀扶刘长松和李奇武先下山休养。众人正要动身，刘铁牛却趁着混乱，一把推开身边的人，钻进了路边的灌木丛。等大家反应过来，人已经消失在暮色中。铁牛跑了，别追了，天黑路险，先顾好自己人。三叔公拦住要追的人，转头看向被捆得结结实实，连挣扎都做不到的玄冥道人，冷笑一声：道长，你现在这模样，怕是连只鸡都杀不死。铁牛跑了，你跑不了，想活命，老实配合我们。我愿意配合。李奇武从刘长松怀里抬起头，虽然脸色苍白，但目光落在玄冥身上时，眼中隐隐有火光一闪。别以为你装可怜就能蒙混过关，你胆敢再耍花招，我就让你知道什么叫凤凰之火。玄冥道人浑身一哆嗦，连声说不敢。他此刻虚弱至极，又被凤凰威压震慑，半点反抗的心思都生不出来。众人回到村里，刘长松和李奇武在家中休养。三叔公连夜让人把玄冥道人关进祠堂审问。李奇武拖着虚弱的身体，强撑着在他身上种下一道凤凰火印。说是火印，其实只需要他一滴血和一句咒语，无需耗费太多力气。火印引入玄冥体内，只要他敢施法作恶，便会焚烧经脉，痛苦万分。贫道绝不敢再有二心。只要你乖乖听话，我自会替你解开。刘长松的身体一天天好起来。李奇武虽然元气大伤，
但凤凰的恢复力远超常人，脸上渐渐有了血色。这些天，秦桂芳变着法的给他做好吃的，恨不得把家底都掏出来。闺女，多喝点鸡汤，你这身子亏得厉害，娘以前对不起你，现在就想让你多吃2口好的。这天夜里，刘长松安顿好李七无睡下，轻手轻脚的出了门，和三叔公关起门来商量。铁牛跑了，他肯定不敢回村，但也不会跑远，咱们得把他引出来。玄冥在我们手里，铁牛想要延寿丹，他肯定想找到玄冥，让玄冥给他递个信，约他见面，只要铁牛上钩，咱们就能拿下。玄冥身上有七无的火印，不敢耍花样，让他写亲笔信，铁牛贪心，一定会上当。三叔公连夜提审玄冥道人，让他亲笔写下一封信。玄冥道人颤抖着写信：铁牛无地，愚兄已以秘法挣脱束缚，并探得那凤凰妖女之致命弱点。他化形未稳，每逢月会之日，灵力尽失。3日后子时，土地庙会合，你我联手反攻，夺其内丹，炼成延寿神丹。事成之后，与地共享长生。三叔公看了一遍，满意的点点头，让人将信送去刘铁牛的藏身之处。刘铁牛躲在村外一处破窑洞里，又冷又饿，正犹豫要不要远走高飞，忽然一只绑着竹筒的斑鸠落在洞口。这是他和玄冥约定好的传信方式。他连忙取出信纸，凑到月光下一看，顿时眼睛发亮。道长逃脱了，还找到了凤凰的弱点。3日后土地庙联手反攻，长生不老。他反复读了3遍，嘴角慢慢裂开，但他还有一丝警惕，万一这是圈套呢？可转念一想，玄冥法力高强，能逃出来不稀奇。凤凰确实重伤未愈，月会之日灵力尽失也说得通。最重要的是，为了能长生不老，再大的险他也要试试。富贵险中求，去。第3天晚上，他把匕首磨得锋利，又揣上一包蒙汗药，趁着夜色摸向了青龙山脚下的废弃土地庙。与此同时，三叔公提前带人在土地庙周围埋伏。李七武本想来，被刘长松拦住：你身子还没好利索，守着村里就行，万一铁牛使诈，你还能护住娘。李七武点了点头，留在村中坐镇。玄冥道人被五花大绑，嘴里塞着布团，关在土地庙里，有2个壮汉看守。三叔公低声对他说：按我们说的演，事成之后对你从轻发落，要是敢使眼色提醒铁牛，你知道火印的厉害。玄冥拼命点头。子时3刻，刘铁牛鬼鬼祟祟地摸到了土地庙，庙里一片漆黑。刘铁牛悄摸推开门，却什么也看不见，只能压低声音：道长，我来了，你人呢？话音未落，土地庙四周亮起了火把。三叔公带着10几个壮劳力从暗处涌出来，把土地庙围得水泄不通。你们铁牛，你逃不掉了，束手就擒吧。刘铁牛这才明白，那封信从头到尾都是圈套。他腿一软，瘫倒在地。刘铁牛瘫坐在地上，面如死灰。他知道自己完了。秦桂芳听到人抓到了，急忙赶到土地庙，冲上去就要扇刘铁牛的耳光，被旁边的人拉住了。他挣不开，就用嘴骂，声音又尖又利：你个杀千刀的东西，你为了什么延寿丹，差点害死我儿子。这种人还留在村里干什么？赶出去！就是连自家人都不放过，以后谁还敢跟他来往？三叔公抬手止住众人的喧哗，看向瘫软在地的刘铁牛：铁牛还有什么话说？我就是想多活几年，这有什么错？想多活几年没错，但你不该拿别人的命换。你想活，别人也想活。七无做错了什么？你要把他炼成丹药。三叔公宣布了对刘铁牛的处置。铁牛，你为了一己私欲，勾结妖道，害人性命，按柳河村的规矩，重打40大板，逐出村子，永世不得回来。家中田地、房屋全数赔给长松一家，当做七无的医药费和补偿。刘铁牛一听要打板子，还要没收家产，脸色惨白，拼命磕头求饶：三叔公饶命，我再也不敢了。那些地是我爹留给我的，你不能。你爹要是还在，第一个打断你的腿。三叔公一挥手，几个壮汉上前将刘铁牛按倒在地，抡起扁担结结实实地打了下去。
100、200，刘铁牛的惨叫声响彻山谷。打到20板时，已经昏死过去。壮汉们没有停手，打完40板才罢休。刘铁牛被打得皮开肉绽，像死狗一样被拖出了村口，扔在官道边上。他的房屋被村里收了，分给了刘长松。几亩薄田也充了公，用来贴补李七吾的汤药费。至于玄冥道人，因为李七吾的凤凰火印在身，又被五花大绑送去了县衙。县令得知他害人性命，修炼邪术，判了秋后问斩。事情过去了1个月，刘长松的伤已经好得差不多了，又能下地干活了。李七吾的身子也养回来不少，虽然那一头灰白的头发没有变黑，但精神头一天比一天好，能下炕走动，帮着做轻活。秦桂芳看在眼里，疼在心里。这天清晨，天刚蒙蒙亮，鸡叫了头遍，秦桂芳就起来了。她换上了一身洗得干干净净的蓝布衣裳，头发梳得一丝不苟，脸上带着笑，比过年还高兴。她挨家挨户去敲门，从村东头敲到村西头，不落下任何一家。王婶，明天来家里吃酒席啊！长松和七吾要重新办婚礼。真的？那可太好了，我明天一准到。消息传遍了整个村子，这一次再也没有人指指点点，没有人说闲话，所有人都知道李七吾用自己最宝贵的东西救了刘长松的命。这样的媳妇打着灯笼都难找。刘长松站在院子里，突然想起了什么，转身对秦桂芳说：娘，得派人去接七吾他娘，这么大的事儿不能让他娘不知道。哎呦，你看我这脑子，光顾着高兴了，把亲家母给忘了。长松，你赶紧套上驴车，亲自去接。刘长松二话不说，套上驴车就去了。李素莲这1个月一直没见闺女回来，心里早就犯嘀咕了。她看见刘长松赶着车来了，脸上笑开了花。刘长松把前前后后的事一五一十说了，李素莲听得眼泪直流，又是后怕又是心疼，二话不说收拾了2件衣裳就跟着上了车。婚礼定在初8，和上一次是同一天，但这一次截然不同。刘大山提前3天就开始杀猪宰羊，秦桂芳蒸了99个花馍，寓意长长久久。院子里挂满了红绸，大门上贴着大大的喜字，火红的灯笼一直从门口挂到村道尽头。吉时到了，李七吾穿着大红的嫁衣，头上盖着红盖头，由母亲李素莲亲自搀着从东厢房走出来。李素莲今天也换上了一身新衣裳，头发梳得整整齐齐，眼眶湿润，却一直笑着。闺女以后的日子好好过。秦桂芳站在轿子旁边，看见李素莲扶着李七吾出来，连忙迎上去。亲家母，你就放心吧，七吾到了我们家就是我的亲闺女，以前是我糊涂，以后绝不会让她受半点委屈。有你这句话我就放心了。刘长松站在院子当中，穿着一身崭新的青布长衫，胸前系着大红花，笑得合不拢嘴。他的伤已经完全好了，气色比从前还好。七吾，这次我会让你做最风光的新娘子。拜堂的时候，三叔公亲自当司仪，声音洪亮的像洪钟。1拜天地，2拜高堂，夫妻对拜。就在夫妻对拜的那一刻，天空突然出现了异象。原本晴朗的天空飘来朵朵祥云，红的、紫的、金的，像一幅巨大的织锦铺在天上。紧接着，四面八方传来鸟鸣声，先是几声，然后越来越多，汇成了一片壮丽的合唱。你们快看天上，成百上千只鸟从四面八方飞来，有喜鹊，有燕子，有画眉，有黄鹂，甚至还有几只通体火红叫不出名字的真禽。它们绕着刘家的院子盘旋鸣叫，久久不散。百鸟朝凤，这是老天爷在给新人送祝福啊！酒席摆了整整30桌，全村人都来了，大家推杯换盏，欢声笑语，把所有的祝福都送给了这对历经磨难的有情人。乡亲们，以前是我们老两口糊涂，亏待了七五，从今往后，谁要是敢说他半个不字，我刘大山第一个不答应。七吾就是我的亲闺女，比亲闺女还亲。李七吾坐在刘长松身边，眼眶湿润，嘴角却一直挂着笑。秦桂芳给他夹了一筷子菜，他低头吃了，觉得这是这辈子
吃过最香的一顿饭。天色渐渐暗下来，宾客散去，院子里只剩下2个人。刘长松牵着李七武的手，看着天上那些还没散尽的祥云和盘旋的飞鸟，声音轻柔：“以后的日子我会好好待你，一天比一天好。”李七武靠在他肩头，没有说话，只是笑着点了点头。院子里的大红灯笼亮了起来，映着2个人的影子融在一起。李素莲站在厢房门口远远看着，秦桂芳从灶房里探出头来，2人对视一眼，都笑了。秦桂芳走过去，拉住李素莲的手：“亲家母，你就在这住下，不走了，以后这就是你的家。”李素莲点了点头，眼泪在眼眶里转了几转，终究没有落下来。柳河村的日子一天天过去，再也没有人提起那些闲话和风波。偶尔有外村人问起，村里人只会说一句：“刘家娶了个好媳妇，比亲闺女还亲。”至于那百鸟来巢的奇景，成了柳河村一代代人口口相传的传奇。